看起来还挺高级。警察来查票搞得怪吓人，挺危险的。看这个把手都是破的，到这儿也没有个护栏，一边一个手，一出来就是一个风扇，别把自己头给削。体验过曼船之后，我们在泰国又要体验一种新的交通工具，就是红色龙火车。而且它白天是坐铺，晚上就摇身一变就成了卧铺。这个车还可以洗澡。哦，但是这个车票很难买，很火。对，我们提前了2个星期抢票，而且整个车厢就只剩下最后2张票了。泰国的火车站还有最大一个亮点就是它不检票，直接就是进来就上车了。对，我们是6点的车，现在5点半了，我们才到。这个车站看起来还是比较简陋的，有点像中国90年代的那种车站。对，四面漏风。哎，这个就是清迈火车站的一个标志了，这个大象。好多人在这儿拍照。我们来看一下哪个车厢。这里边呢，它也是泰国北部火车线的起点，所以我们不，清迈是起点。对，清迈是最北边的起点，所以我们不会坐这个车。然后我们明天大概8点钟、7、8点才能到曼谷。对，电子票上面是泰文，然后这有一个2维码，看不懂。它这个火车就是中国制造的。3种车厢，一种是僧侣车厢，是女性车厢，还有一个是男女混住车厢。这么陡，哎呦，是还挺陡。它这边看起来还挺高级。它这是一个位置，但是好宽呀，我觉得是可以暂时坐2个人。对，有的人还给补水。我觉得还挺高级。对，这是我坐过最高级的车。那你没坐过啥高级的？那只能说我没钱儿。穷游。穷游。这边有洗手台。哦，这个卫生间其实跟咱们高铁都是一样，但里面还挺香的，卫生还不错。这边是啥？应该是工作人员坐的位置。操作台，还有卖果汁儿的。其实人还不少坐这个车的。这个车厢有点特别，这里是它的厨房。这个车厢是3车，就在我们隔壁。我们是7号车厢，这个是8号车厢。还有装饰圣诞节的氛围。这有卖薯片的。咖啡、番茄酱，哦，还有牙膏、牙刷，都漂亮。它的菜单：鸡肉饭190，咖喱鸡190，都是190。这不便宜，吃个自助了。但它选择很多呀。好像没几个人点。我看好多人也是买了一些包零食啊啥的，来这样吃零食、吃泡面的。对，他这一个人的位置，我们2人坐这儿都不挤。对，旁边还有一个包呢。哎，可能太苗条了。车票其实不算贵，差不多不到900铢，也就是不到200人民币。200人民币。200人民币，12个小时。刚刚6点整，车开了，这么准时啊！开车准时，他好像到达的不准时了。这个30换成多，30换成多。现在他来查票了。你卡机怕个30。好，也对。这查票的好像都是警察。是吗？他穿的制服是警察的。好像是。但是后面这个人好像是列车。警察来查票，搞得怪吓人。还算安全，每辆列车上还有警察。对。现在是7点半，他过来铺床了。他这边用的床上用品都是新的，都没有开封的，铺的都很认真。铺的可真认真。现在是晚上8点，洗漱完毕，看到这边还有一些乘客在吃饭。现在回去了，这
边车厢里其实都挺安静的，没有啥人说话，大家帘子也拉上了。这个比国内绿皮车好上多了。拉上窗帘，它就有自己的隐私空间。这个灯一整夜不关，这么亮，能睡得好吗？哎，我在干啥？好吧。车里的空间跟国内的绿皮车差不多，这毯子都挺干净的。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明天见。欢迎来到曼谷。到曼谷了，这车还怪准时的，6点50。走吧。走吧。曼谷的车站还比较现代化一点。这可能是泰国唯一的一个了，因为清迈是第2大城市。清迈跟咱们国家3、4线城市都不能比。我们现在从火车换乘到地铁，现在我们去酒店，看看曼谷的朝阳。好久没有这么早起床了。哎，大家看看这旋转的风扇，现在可是30多度的高温了。你笑啥？从和爱到曼谷的这个火车票没做好攻略，结果买成了没有空调的，热死了，得坐1夜呢。车票多少钱啊？车票500多铢。条件还没有绿皮车好呢。绿皮车好像有空调的。对呀，丝绒列车是由中国建的。这辆车是在红丝绒列车生产之前，也就是泰国本地原始的卧铺。来看看它原始的车厢是什么样子。它也是上下铺，上面可以晚上睡觉放下来。看一下卫生间，洗手池更简陋一点，但是还有个镜子。看一下它卫生间，哎，就比较简陋，小小的洗手池。这个过道感觉挺危险的，看这个把手都是破的。这边是坐铺，比我们的卧铺还要艰苦。我的妈呀，这个座椅还是硬座。这辆车是没有餐车的，只是有时候会有小贩上来卖一些炸鸡。哎呀，这个人已经睡着了，车还没启动。出门在外就要有老万的这种睡眠质量。现在是7点40，然后也有乘务员来帮忙铺床。这个车比较多是本地人，基本上没看到外国人啊。还好他会帮你挂上一个帘子，这样没那么亮。所以上一次坐的是红丝绒火车，这一次坐的是绿帘子火车。这个车好窄啊，上铺，而且这个侧面你看多脏呀，帘子也特别脏，这到处都特别脏。哎呦，这是一个床头灯吗？好吧，坏了。床单和被子还是干净的，然后这儿也没有个护栏，就是两边一边一个手。哎，半夜要是下去也得小心，因为一出来就是一个风扇，别把自己头给削了。然后睡觉，车门和车窗都不关，只有一副耳塞，哈哈，有备而来。有个帘子的坏处就是你把它挡上，一点风都没有，这里闷死了。拉开又特亮，这就尴尬了。哦，袜子还挂在上面啊！你怎么这么适应这个环境？不适应我也得坐这车，适应不能动。赞，你睡得着吗？睡着啊，我现在都要进入梦乡了。好吧，晚安。